伙伴们，你知道真相吗？为什么野人会消失？他究竟去了哪里呢？这是迷你世界最难的一个问题，你们知道吗？老口水，老白给你，白天消失的野人去了哪里？你知道吗？叮叮叮，众所周知，在新版本，野人在白天会睡觉，可是老白本里白天的野人却会消失。那么老白本里白天的野人消失了，他去了哪里？难道你们不好奇吗？好奇的伙伴点个赞，谢谢。伙伴们，难道野人跑到了地底下，藏在了地下世界吗？我们先放一只野人。伙伴们，野人从这个方块上面消失的，对吧？我们顺着这个方块一直往下挖，可是四周好像除了石头什么也没有，难道还在地下？我要继续挖。伙伴们，我已经挖到了32的高度，还没有发现野人，还要继续。这是一个山洞，底下藏了一个爆爆蛋，但是并没有野人的踪迹。伙伴们，难道野人还在下面？伙伴们，我现在已经挖到了迷你世界最硬的石头基岩，底下已经没有石头了，再往下就是虚空。伙伴们，野人究竟去了哪里？伙伴们，你知道真相吗？为什么野人会消失？他究竟去了哪里呢？这是迷你世界最难的一个问题，你们知道吗？